八条金刚变形出发，要来件银鳞胸甲加强点防御吗？颠颠倒倒，境界更高，天涯敢闯，一醉何妨。要来件银鳞胸甲加强点防御吗？具备了，你需要更好的支援吗？石之老典狱长姬熙，他抱歉，免死真的可以为所欲为。大地在颤抖，熔岩在怒吼。旋风斩，稍等，有些晕。要来件银鳞胸甲加强点防御吗？先祖智慧之翼识时务者，
你需要更好的支援吗？没人能战胜死亡。等续命结束了，我就送你回老家结婚。你这样没有梦想，和我的咸鱼有什么区别？看我瘦成一道闪电。别紧张，大地在颤抖，熔岩在怒吼。该召集青铜圣衣的勇士，推翻邪恶统治了。世间没有光明，雷便是光，电便是。在漩涡中心呼唤爱的猛兽。点防御吗？先祖，智慧之印识时务者。光，电便是光。迪维，你来了，走近点，让为师好好瞧瞧。
有什么问题不能问神奇的海螺呢？全开！真正的法师从不拿剑。境界更高，天涯敢闯，一醉何妨。我长得像雷人，但我不雷人。我是魔法之源，不是喷泉。唉，又是热火朝天的一天。来说，这算不上挑战。
愿灵犀之声为我族战士加持，百战不殆。我以后也要感受魔法的力量吧，它即将在你体内觉醒。从今往后，我便是大萨满的剑，大萨满的盾，不再是那个一无是处的哥哥了。想动大萨满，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。倒倒境界更高，天涯敢闯，一醉何妨。拒绝魂能，用爱发电。
要来件银鳞胸甲加强点防御吗？数字不足与我论谋。学会众多魔法不仅靠苦练，关键还要有一套神奇的库洛牌。什么人还妄想超越我？不过是个羸弱的哥哥罢了。身隐幕后，博弈全局。什么区别？让我来为你指引前路。
追随我，追随光芒。仰望苍天吧，太阳的光芒已然降临了。我还是有一个技能的，非常可怕，叫摇指头。仰望苍天吧，太阳的光芒已然降临了。你可以叫我诞生，我以后会从蛋里生出来。
习。你的敌人沉迷魂能，需要电疗。对我来说，这算不上挑战。